大家好啊，我是说的大卫，我没有拒绝你，我都来这儿进，弹幕骂我，为什么是第四进？说你过家家，把你直播间里跟我抬杠的路子进。我是铁蛋，送走你的地上，我想你的段子能圆不能圆？你在我心中太像猪逼吧？然后游戏输的时候还得忍受这个稀巴。狼人反正肯定不是我爹，但是我知道你肯定是大耳的孩子，你不会偷偷的管我叫棍子爹吧？啊，孩子。选一些辅助，放有这一把，但凡换了任何一些辅助，放有这一把，你在装什么？我想要人，你们家衣服那个，看不清看谁都像这人吧。第一打不扛打不，那么跟你没关系。哎呀，第一打不到你不扛打不，打不打你？没有退退了，队友的队友的就打，为什么你他妈逼自己骗自己？我的导演，我手下的我，把我先。